好，我是刘墨川，欢迎大家来到海边。新的一年了，我们准备也换个人设了，不要老是演坏人了。海南的冬天就这样啊，穿着短袖裤衩的，而且海边的风景很漂亮，有时候也会下雪。这些不是特效哦，这些就是白花花的雪。去年我们拍过一个段子，就是阿秋彤的公司倒闭了，但是给大家宣布一下。拍段子拍成真的了？是啊。你公司欠咱钱欠他们？那个不会。哎，阿七都不讲话了。哦，快了。哦。叫人家开门了，过年你要给人家钱呢？结账完了，结了是吧？倒闭又倒闭啊！谁怕谁？他就是一起这个态度跟观众了，越骂越上瘾了。你看，不是拍段子拍得完，你真当立个当客服啊？真当啊！爱买就买，不买就拉倒啊！对啊，就这个态度啊！还有200多条投诉没处理。你拍段子拍得完的，不是倒闭了？哎呀，你不要让立哥当客服了哦。对，去年还不是讲一个让立哥找个电子厂上班，就这一回过完年真找一个。去哪里不对吃饭？他该去了，他该去了。你看，那五星定点起早的戏啊。哦，对，不是还有那，你不是请那女主播跳舞的？是啊，有人打赏吗？有啊，你有看吗？这么贵的吗？这么贵的，肯定是贵。这么贵的谁看？哎。不正规派出所抓啊！抓不要抓的。做生意跟拍视频是一样的，你要有持续更多有趣的、优质的内容输出，才能保证你倒闭的时间短一点啊！麦克风不要抬太低了，穿帮了。你注意看一下那个位置。好，来录来，就是给大家真正的介绍一下，就是。好一点的策划呢，他能发现每个人的特点。阿基长得就像受害人，他是这样的。阿基是在海边经常打鱼的，他对这边很熟。对啊，这一次为了直观，就是直接给钱。这一次还是老规矩，你按100块钱吧，200也行，多一点我也给你啊，好不好？好。在渔民买了，我们就稀奇的好吃的。你们下来给不给钱都无所谓了，你们下新庄是好事嘛，还给钱干嘛？他说不用给钱了。哎，我听到了。二边走了，力哥，我们去他家。啥东西啊？这不像那是锁的。我就知道嘛，这个家伙肯定是搞一些东西过年。这个还有马胶哎，这个对不对？不是你麦克风，你穿帮了，大哥！非常感谢阿基的热情款待。哎，非常感谢，我们今天就吃这个了，谢谢啊。镜头语言懂不？我们偷偷摸摸是没有拿那个鸡，它是表达一个偷偷进村的一个镜头语言的。对啊，还没有到拿鸡那个情节。假的，你这样跟着，那我剧情就要变了。是啊。对。哎，你回家嘞！哎呀，不要跟着，拍不了视频的，奶奶。你这样搞了，回家了，真的没有拿你的鸡哎。你看了，你这脸快一年都快精了。你作业做完了没有？没有。没有做完，你跑外面玩。啊！我换一个镜头换。哦，你要切个分镜，太真了。哎，不，在这个切一个分镜。你还跑外面跟人家玩呢、啊？做不完作业，你要跑回家做，懂没有？懂了没有？几年级啊？六年级。你作业做完没有？没有。你看看，你跟他玩了，搞一个蘑菇头，是蘑菇头这种吗？不是。不是蘑菇头啊！你这个年纪，你好意思打球？啊！来，录。录。好，来。
你又跟老太婆打牌，你不找工作？为什么要找工作？换机位，来来，你为什么要找工作？走一下啊，我跟你搭一下来。我为什么要找工作？走，人过来要重新包一条嘛，包一条，包一条。我为什么要找工作？注意，给一个全景，给一个全景。情绪啊，来，准备三二一走啊！你为什么打那么多下呢？去打牌的，啊，一天到晚不找工作的，这个不行，找不到去市场买，哎，但是到市场买就没意思了。每次到市场买鱼，阿姨老是叫帅哥帅哥，我都不好意思。长得帅也不要叫帅哥了。二十五。哎，刚刚那30、34条给他了。人家都不要我钱的。哎。我买东西不要我钱的。哦，这个皮好硬啊。今天啊，就吃这个蓝点瓜子斑，这个肉很嫩了，这就是中国南海的特产了。小青龙就直接拿水焯就行了，哎，简简单单，水一焯熟啊，马上就可以拿了。现在的天都晚了，我们两个要搞僵，快一点点。找村民拿，唧唧歪歪浪费。对呀、啊，哎、啊，我现在搞得天黑了。谁都跟着，这有点少，听见了。这个瓜子鱼啊，平时渔民抓到了，他们都卖的，他自己就煮给小孩吃。这个鸽子是盐包烤鸽子，很香的。烤熟了以后拍了一下，把那层盐给去掉，哎，入味了。为了防止吃腻哦，因为海鲜比较多，一定要蘸一下橘子水，很酸。来哦，力哥来，来，拿这个龙虾头，这个节目效果就很好。还有锅具吗？不是啊，你鸽子你要拍分镜的。对啊，你吃了怎么拍分镜啊？秋冬拿那个鸽子脚，阿七拿那个吃那个拍那个特写。哦，空镜呢？对呀、啊，去那里去那里，挑了海鲜一点啊，每次有一块都不给你吃一样。是啊，看看看，拍完分镜了还吃，急什么？好、哦，我们这期节目就对了，我们下一期再见了啊，拜拜，拜拜。哈哈哈哈哈！你笑嘞？你要拿那个东西擦？你要拿那个来擦？你不要弄两下来洗干净？啊，这家伙嘞！